我们看不见风，只听见风带来的；我们听不见风，只看见风带走的。风是什么颜色？小小巨人问老狗：风是什么颜色？小小巨人又问了雨：风是什么颜色？蜜蜂嗡嗡嗡，我看见太阳的颜色。小小巨人涉过一条小溪，风是什么颜色？小小巨人问苹果：风是什么颜色？小小巨人问大大巨人：风是什么颜色？风就是任由书叶翻飞。